大家好，欢迎观看三炮下工坊，我是键盘解说炮哥。本期炮哥继续带大家看《异形》系列的第四部《异形四之浴火重生》。老规矩，没看过前几部的小伙伴可以到我的频道主页观看上几期的解说即可。好了，在第三部结尾，我们知道女主为了不让体内的异形诞生为祸人间，她就跳入了火炉自杀了。女主死后，生化公司由于没能完成关于异形的任务，自然也是被强制性的关门大吉了。只是生化公司虽然表面上被关闭了，可暗地里仍然还是有人不死心。在女主死后的200多年里，她曾经留下的血液样本一直都被冷冻收藏着。直到这天，某将军部下的科学人员终于利用克隆技术把女主成功复活。被克隆的女主虽然变秃了，但也变得更强了。当然，女主也只不过是个附属产品罢了。将军最想要的其实是女主体内的异形母体。女主曾经被异形母体寄生，血液里也是被混进了异形母体的基因，所以克隆也是连女主体内的异形母体也克隆了出来。在经过一阵剖腹产手术过后，已经灭绝的异形终于再次问世了。将军命令手下赶紧把异形母体重点保护起来，好吃好喝的伺候着。至于女主嘛，如果听话的话就留她一命，如果她拥有前身记忆的话就直接弄死她，不然她这个异形克星肯定又要让异形灭种了。与此同时，一伙专门做太空人口贩卖的邪恶势力也开始登场了，成员分别有超好看的短发妹、翘臀妹和轮椅男，以及灭霸的远房表弟刀疤男等一些闲杂人等。他们从太空某处搞了一批正在休眠舱休眠的人贩卖给了将军，这些人自然是被异形母体生出来的蛋给活活当成了寄生体，从野生到饲养，看来这群人是铁了心要把异形给驯化了。他们把异形关起来，然后再故意激怒异形，当异形开始攻击的时候就启动冷冻器喷它，如此一来异形想要再次攻击的时候他就要三思而后行了。可是这种做法真的能够驯服异形吗？这明明就是在积攒仇恨。此时女主正在学习如何打篮球，可灭霸的远房表弟刀疤男却非要找女主的麻烦，说他篮球打得像蔡徐坤，然后女主就不乐意了，当场就把刀疤男等人给教训了一顿。从这里也是能看出，女主因为融合了异形的基因，现在变得非常强悍，甚至就连她的血液都是和异形一样具有可怕的腐蚀作用。接着短发妹就暗中潜伏到了关押女主的地方搞起了刺杀。短发妹要杀女主是为了阻止异形母体的诞生，可当她看到女主身上的刀口后才明白已经晚了。于是后来短发妹不但没杀成女主，反而还和女主讲起了异形的事情，另外再加上女主脑海里被克隆的一些零星记忆，她很快就搞懂了一切。而当短发妹出来后也是遭到了军方的逮捕，将军打算直接灭掉短发妹的团伙，以免他们泄露关于异形的机密。不过短发妹这群人当然也不是吃素的，尤其是其中一位会斗枪术的小变哥，更是趁反派话多的空档用神操作完成了反杀。Which is concealed weapons and a code 12, which is murder. Release Dr. Ren. Put down your weapons. 祸不单行，正在训练异形的炮灰男这边也出事了。三只被关在一起的异形经过商榷，决定两只合伙打死其中一只，然后被打死的异形就可以流出大量的血液腐蚀掉地板，让他们逃跑了。果然异形的智商就是高，竟然懂得断臂自救之术。不仅如此，异形竟然还学会了如何启动冷冻器反杀人类，那么估计如何救队友异形肯定也是知道的了。所以没过多久，整个飞船上的十几只异形就全跑了出来。军方人员在得知此事后连反抗的勇气都没有，就选择了坐逃生舱逃跑。不过也仅仅只是逃了一个舱，第二个舱当场就被异形给截获了，就连那名将军也没能幸免于难。临死之前他还看了一眼自己的豆腐脑。同时邪恶势力这边也开始出现了伤亡，最后还是多亏女主及时加入，用主角光环罩着才暂时没被团灭。一伙人现在打算逃回他们自己的飞船跑路，然后再炸回这座飞船消灭异形。在赶路的过程中，他们经过了一个实验室，在这里女主发现了好几个她的克隆失败品，全都是一些半人半异形的模样，甚至还有一个是活的。看着另一个奇形怪状的自己痛苦到不停地向自己求死，女主感到既扎心又愤怒，于是就一把火直接把实验室给烧了。再次赶了一会儿路之后，女主他们又在异形寄生的地方发现了一位幸存者乔布斯。乔布斯体内的异形可能寄生的比较晚，到现在都还没出来。本来女主是打算直接打死乔布斯的，但对方承诺获救后会给他们人手一个苹果叉，于是最后就没杀。他们打算逃脱后给其做手术拿出异形，如果实在不行的话再杀也不迟。一伙人就这么愉快地决定了之后，接着来到了一片潜水区域。在潜水的过程中，成员翘臀妹很不幸地被异形给追杀身亡了。哎，原以为导演之前给翘臀妹故意搞了个美臀特写是什么重要角色呢，结果说没就这么没了。翘臀妹死后众人也不好过，因为他们发现他们竟然被异形蛋给包围了，异形就是故意在他们的必经之路上等着寄生他们的。不过异形蛋们却没想到小便哥竟然用斗枪术直接对他们进行了轰炸。
虽然没有了异形蛋的骚扰，但异形的追杀还是非常难缠的。而且他们这些人里竟然又出现了一个叛徒，异形研究员，几乎每一部中总有那么一个搅屎棍想要保留异形继续做研究。前有叛徒关门堵路，后有强敌追杀，小便哥很快就被异形严实毁了容。在疼痛的干扰之下，小便哥顿时就有点不堪重负，差点掉了下去。好在轮椅男此时赶紧出手，这才稳住了局面。眼看异形就要追上两人，赵八男一招后仰射击终于打爆了异形的狗头。不过这异形就算是死，竟然还死抓着小便哥的脚不放手。仗义的小便哥为了不拖累轮椅男，就只能割断了绳子自我牺牲了。然后让众人意外的是，先前被叛徒枪杀的短发妹竟然又复活了，而且短发妹还为众人打开了希望之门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？直到疑惑的女主强行插入短发妹的体内，抠出了一股白色的粘液后，她才明白过来，原来短发妹竟然是一个生化人。短发妹是一个拥有自主意识的生化人，她不想眼睁睁的看着人类灭绝才要杀异形的。而且短发妹似乎很自卑，自己是一个生化人，一直都在隐瞒自己的身份。凭借着异常逼真的构造，就连短发妹的队友也没能发现她的真实身份。好了，扯完犊子之后，众人开始继续赶路。不过赶着赶着，女主突然就掉进了异形窝里。众人看了一眼女主，心想这铁定是没救了，于是就直接溜了。然而当众人来到逃生飞船后打算逃走时，却遭到了叛徒的埋伏。叛徒用短发妹作为要挟，让众人改变航线，把异形安全带回地球继续做研究。不过就在这时，乔布斯体内的异形却开始破肚而出了。乔布斯心想，我临死也要拉个垫背的，直接就利用异形破体把叛徒给怼穿了。同时另外一边，女主被异形带到了异形母体的身边。这个异形母体严格来讲是从女主的体内孕育出来的，也算是女主的女儿吧。由于掺杂了人类的基因，经过进化之后，异形母体现在可以直接生子，从而跳过了寄生人类的步骤。小异形诞生之后，先是看到了女主，然后又回头看了一眼妈妈，顿时就被妈妈给丑哭了。小异形反手一巴掌直接扇死了异形母体，接着他来到了他姥姥女主的身边，开始撒娇卖萌了起来。女主自然也是被吓了个不轻，随便敷衍了几下后就溜之大吉了。而且这个异形宝宝肯定也是个功德无疑了，每次遇到男同胞二话不说直接就捏爆他的脑袋，当遇到短发妹后就不一样了，非要拉着小姐姐和她一起做游戏。就在短发妹要被异形宝宝给玩死的时候，女主立刻呵斥道，赶紧放开那个女孩，然后异形宝宝就乖乖的把短发妹给放了下来，简直对女主言听计从。接着女主假装对异形宝宝示好，实则暗中割破了自己的手掌。女主利用自身血液的腐蚀性把逃生飞船的窗口破了个洞，女主和短发妹提前做好了准备，抓住了周围的东西。小异形则在猝不及防中被强大的气流不断的吸往窗口，不知所措的小异形似乎在不停的大喊着，姥姥救命，姥姥救命。然而女主为了人类的安全考虑，还是狠心的没有理会。小异形吹弹可破的娇嫩肌肤哪里顶得住这吸力，很快他就被一块一块的从窗口中分解了出去。搞定小异形之后，大号飞船直接被撞毁，和里面的其他异形同归于尽。女主等人则乘坐着逃生飞船成功在地球着陆。不过此时的地球家园似乎根本就不需要异形入侵，因为人类已经凭借自己的本事快把自己给搞灭绝了。最后电影结束。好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异形前传再见，别忘了关注或者订阅一下我，么么哒。